今日三藩市日落区19街北行方向的部分路段需要封路做维修，造成严重交通挤塞。根据加州交通局表示，维修工程由5月29日持续至5月30日，为期2天，时间为上午9点至下午3点。受影响路段为 Sloat Boulevard 和 Taraval 街之间的19街。工程内容包括修复坑洞和重铺路面，行车线由3条缩减至1条，驾驶者只能够使用最右侧车道行驶，直至下午3点过后才会重新开放所有行车线。当局表示，6月13日将再次封路，以进行修复工程及重新划线，并计划于2025年春季在三藩市州立大学和金门公园之间的19街沿路进行更多的道路维修工程。天下卫视记者编辑报道。